别忘了我是个男的，你这女里女气的，到时候坏了我的好事儿。娘娘，公子，奴婢是绝对不会坏您的好事的。您带我出去吧。哎呀，宝贝儿，你太天真了，再怎么打扮你也是个女的呀。回去吧，我会记得回家的路。这么快，难不成真变成男人了？明天你们一定要来呀！我一定给你找个肥美肥美的，满足你那个。终于有个夜店能让爷嗨一下了。姑娘，你怎么上这儿来了？还穿成这样？你叫谁呢？谁是姑娘？老子纯爷们儿。你就别瞒我了，我早就看出来了。我去，那什么脑残古装戏简直就是毁人。这女扮男一眼就能被认出来。那女扮男扮了10级的，也真是够拼的。老实告诉我，你是不是抓人来了？哼，抓什么人？老子来消费的，懂吗？消费？消费就是花钱，这钱你是赚还是不赚？我懂得啦，您有特殊癖好。癖好不癖好的你就别管了，只要妞水灵。钱也有的是，公子，您里边请。哇！不好意思，我才想起来我家还有个病重的老母没有吃饭，我先走了。公子，哇，白娘子，小青姐姐呀，你是嫦娥，小兔兔。敢问姐姐是？呀，江女哭长城，那长城呢？你们这里也流行玩 cosplay 啊？公子啊，你的重病的老母呢？哎呀，就让她病着吧，滚！哎，等。喝酒啊！来，好酒量啊！喝，小兔兔喝一杯啊！小兔子是不喝酒的，但是人家想喝嘛。哎，我喜欢自己掌握主动权。厕所在哪？厕所在哪儿？公子，厕所在那儿呢。小兔子乖，来，慢走啊，慢走。男厕所，
兄弟，你继续啊！I'm sorry, very sorry。哇，宝贝儿，太爽了！娘娘，您这几天为什么总爱称呼我为宝贝儿啊？宝贝儿呢，就是对自己喜爱的人的昵称，证明你是我在这后宫中最贴心的人。娘娘，你这样说，奴婢好感动啊！你这么漂亮，我不喜欢你，喜欢谁啊？圣宁宫李公公求见。李公公，请。太子妃娘娘，太后在延春殿设宴，为太子接风洗尘呢。太后特地让奴才过来，请娘娘过去呢。为太子接风洗尘。齐胜回来了。这身衣服真好看。那当然，特别衬你的肤色，我挑了好久的。太子肯定喜欢。哇！我现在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乱花渐欲迷人眼了。不错，真是不错呀！可不是嘛，娘娘。他们呀，有的从3个月之前就开始减肥，还有的呢，天天吃木瓜炖猪脚，就指望太子爷在人群中多看他们一眼。黄兰元，胸太大，雷巴大的大屁股，王祖贤的大长腿，该好哟。这个也不错呀。好可爱哦！娘娘，齐胜怎么能把这种货色也留在身边？简直是重口味！娘娘，你这怎么了？以前没见您跟他们这么亲密啊！您忘了，上次您还命令人责罚王昭旭20大板呢，他到现在都记恨您呢。啊，有这回事儿？哎呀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几十年后，还不是一起去跳广场舞？再等一会小妹子，好吧。太子驾到！太子来了。好帅呀！太帅了，太子。齐胜他竟然对我张开双臂，他这是几个意思？难道啊，求拥抱？这么多人，不抱他，不给面子。抱一下。辛苦了，兄弟。他怎么可以这样啊？娘娘，我穿的这么美，都还没更衣。太子。如此就等不及了。娘娘，太子，你怎么不早告诉我他要更衣啊？奴婢刚准备说，您就抱上去了。
谢谢谢谢。娘娘，跪着，跪着。来，喝酒。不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你没事吧？天气变暖，冰山脸遇到和煦的春风开始融化了。不过是在皇祖母面前演戏罢了，何必如此认真呢？圣儿，看来这次江北的反省还是不错的。看到你和鹏鹏相处融洽，我就放心了。家事安稳，才能治理好天下，这个道理你懂吧？皇祖母教训的极是。来，赵王，你这顶绿帽子，无论从款式还是花色，都做得极为精细。这是宫里哪位能工巧匠做的呀？回太后的话，此顶绿帽子是选用西域的上等绢绸，特意请江南的裁缝做的。不错，回头让这位裁缝给你三弟也做一点。好的。将来赵王那绿帽子找人做好了，你可千万别戴。何出此言？所谓人间不拆，具体原因你也不要管那么多了。总之，那绿帽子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为何总是胡言乱语？好了，时候也不早了，哀家要回去护理皮肤了。恭送太后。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你们这对狗男女在做什么呢？你们就是这样欺负赵王的吗？哎呀，别人媳妇的事儿，我是再也不想管了。齐胜，我更是管不着了。九王驾到！好帅呀！九王，太帅了！九刚才进来那人谁啊？救您性命的九王啊！私底下和齐胜关系如何？见面就掐。我上次出宫不小心撞见九王了。三哥，从江北回圣都路途辛苦，我敬你一杯，当做是给你接风了。
三嫂，三嫂素来性情豪爽，酒量更是不在话下，可否给本王一个面子，和本王干上一杯？啊，不就是一杯酒吗？放下。就一杯酒，对我来说算不了什么。来人，给我和酒王拿酒碗来，再来5坛酒。是。九弟，你三嫂虽是性情中人，可毕竟还是女流之辈，厅堂之内与男人对饮，毕竟有伤大雅。不如我替你三嫂干了吧。九弟，你也干了吧。让我们来为九王鼓气吧！好，九王赢，九王赢，太子赢，太子赢，九王赢，九王赢，太子赢，太子赢，九王赢，九王赢，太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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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赢，姐妹们上！太子赢，太子赢，太子赢！干嘛呀？别打了！别打了，太子赢了！别打了！你们可是太子的妃子！贵圈太乱了，我撤了。太子赢，太子赢。